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本期视频呢，跟大家分享一下逆天转运6月7号到6月16号这5大生肖成功转运，财运大爆发，横财中奖，赚钱如流水，想不富都很难。亲爱的朋友们，紧急通知，老祖宗的黄历翻出惊天秘密，星象图也在疯狂预警。6月7号到6月16号这10天绝对是改写命运的黄金窗口期。这5大生肖即将迎来逆天转运的绝佳的时机，财运直接开启狂暴模式。这期间横财如暴雨倾盆，中奖拿到手软，赚钱快的就像是开了印钞机，想不富都天理难容。接下来就把背后的五行生克命理玄机给大家说的明明白白。那如果错过了这波，肠子都得悔青。咱们呢先来说一说，为什么说这10天是财富爆发期。从黄历上来看6月7号一未日，一母藏根未土，暗藏丙火财星，就像是埋下了财富的种子。那到了6月16号丙申日，丙火与神金相遇，火炼真金，直接把财运锻造的是金光闪闪。这10天横跨芒种节气，芒种寓意播种与收获，天地间五行之气剧烈流转，形成财库大开、贵人助力的顶级的格局。再看星象，掌管财富的金星与象征机遇的木星在巨蟹座持续甜蜜牵手，天王星更是时不时的送来意外惊喜。3大星象联手，就是要把这5大生肖他们推向财富的巅峰。那我们来看看他们都是谁能够如此的幸运，说不定就有你或者是你的家人在其中。首先就是生肖羊。生肖羊在传统文化里一直都是温和、善良、吉祥如意的象征。生肖属羊人五行属土，6月7号到6月16号未土能量持续汇聚，与生肖属羊人的五行属性形成比劫帮身的绝佳格局。你可别小瞧了比劫，在命理当中它就像是一群兄弟伙，关键时刻能够帮助你扛住压力，共享资源，带着你一起瓜分财富。从八字命理来看，生肖属羊人这段时间月柱与流年构成比肩生财的迹象，意味着说你身边的朋友同事甚至说竞争对手，他们都可能成为你赚钱路上的神助攻。事业上来说，生肖属羊人直接化身团队核心，上班族提出的方案因为接地气、重细节，分分钟就被领导拍板。管理层此时整合资源，拓展人脉，合作一个成一个。给大家说一个真实的案例，说有一位生肖属羊的餐饮老板，在类似的时间段和周边商家推出联合优惠券，短短1周客源暴增了几倍，利润翻了好几番。那在这段时间多参加行业聚会、社交活动，说不定饭局上的闲聊就能够给你带来比较大的一个合作机会。在偏财方面来说，生肖属羊人适合投资农业、畜牧业、房地产等土属性行业，稳赚不赔。另外也不要忘了关注投资理财和抽奖活动，中奖盈利的概率比平时都要高很多。不过也要记住，财运虽旺，也要理性投资，不要被一时的利益给冲昏了头脑。接下来咱们要说的就是生肖龙。龙自古以来就是财富与尊贵的象征。生肖属龙人五行属土，6月7号到6月16号未土能量持续发酵，就像是属龙人你的专属财库
被金钥匙打开，金银财宝疯狂涌入。从八字命理来看，这段时间形成正财格，也就是通过正经事业赚钱的一个绝佳的时机。那再结合紫微斗数财帛宫有天府星坐镇，天府星可是财库之星，专门掌管财富的储存和增长。正财方面来说，生肖属龙人就是团队里的定海神针，领导交代的任务，那不仅能够高质量的完成，而且还能够超额达成目标，奖金绩效年终奖直接翻倍。管理层的生肖属龙的朋友们甚至可能拿到公司股权。曾经有个生肖属龙的项目经理，在类似的时间段带领团队拿下了一个大的项目，年底分红直接喜提一辆豪车。偏财呢也不要放过，除了投资房地产、矿产，还可以去尝试一些比较稳健性的理财，购买国债、基金等等，收益呢也是相当的可观。参加抽奖活动的时候不妨多选带5、0这些土的吉祥数字的号码，中奖的概率能够大大的提升。一定要记住了，财库开了更是要学会理财，让这个财富能够细水长流。接下来咱们要说的就是生肖马。生肖属马人五行属火，6月7号到6月16号，火的能量达到了巅峰，就像是一团熊熊烈火，把这个财运给烧得通红透亮，特别是偏财运势直接海暴级爆发，大奖小奖拿到手软，意外之财多到让人怀疑人生。从命理上来看，这段时间命宫出现偏财星、驿马星、双吉星。偏财星主意外之财，驿马星代表机遇与变动。那两颗星一结合就是让你主动出击，抓住所有的赚钱机会。彩票必须安排上，这段时间生肖属马人中奖的概率比平时高很多。选号的时候可以重点关注2、7，也就是火的吉祥数字，然后结合自己的生日数字，说不定随手一买就是大奖。想象一下，你买的彩票突然中了大奖，你就直接实现了财富自由，那真的是想买什么就买什么，想去哪里就去哪里。除了彩票之外投资股票、基金也能够赚得盆满钵满。重点可以关注一些新能源、电力、互联网等火属性的板块，分分钟涨停。事业上也有大的机遇，可能会有外地大客户主动的找上门来谈合作，出差一趟就能够签下大单。创业者参加行业峰会，很容易吸引投资人目光，拿到巨额融资。一定要记住，这10天一定要大胆的出击，不要畏手畏脚。财富它只青睐有勇气的人。接下来咱们要说的是生肖牛。生肖牛勤劳踏实的代名词，五行属土。6月7号到6月16号，丑土与未土形成冲开财库的格局，看似冲突，实则是打破僵局、释放财富的信号。从命理角度来说，生肖属牛人这段时间命宫迎来食神星，食神代表才华、技艺和口福。食神生财意味着生肖属牛人你能够凭借一技之长，把爱好、能力给它变成真金白银。上班族的生肖属牛人这段时间工作效率非常的高，技术岗位的属牛人能够攻克难题，销售岗位的属牛人能够拿下大单，领导看在眼里，升职加薪迟早安排。有一位生肖属牛的程序员
在类似时间段开发出一款爆火的软件功能，不仅收获公司中奖还被其他的企业高薪挖角。创业的生肖属牛人更是如鱼得水，踏实肯干的特质在此时发挥到了极致。客户信任属牛人你，合作伙伴也愿意跟着你。比如说开实体店的一个属牛的老板，靠着优质服务和口碑吸引大批的回头客，生意火爆到排队。偏财方面来说适合投资一些与食品呀、餐饮呀、手工艺呀等等食神相关的一些行业。如果说属牛人你擅长烹饪，那么你可以开一个美食账号做直播带货。有手工绝活的属牛人不妨在电商平台开店。另外参与稳健型投资，比如说定期存款、债券，也能够获得非常不错的一个收益。生肖属牛人一定要记住，闷声才能发大财，低调行事，财富自然来。接下来要说的就是生肖鼠。生肖鼠在传统文化里呢，一直都是机灵聪慧、善于积累的一个象征。生肖属人五行属水，代表着灵动与变通。6月7号到6月16号，水生木，木生火，形成财星相生的连环旺局，就像是一条财富的河流一样，能够源源不断的奔涌而来。更妙的是，生肖属人他们的命宫迎来天一贵人、文昌贵人两大贵人星强势入驻，这两颗吉星的能量叠加，堪称是天时地利人和的完美组合，注定让生肖属人在这10天里机遇不断，惊喜连连。从命理角度深入剖析，这段时间生肖属人的八字形成食神生财与财官相生的双重吉格。食神代表着思维敏捷、创意十足，而财官相生着事业与财富相辅相成。简单来说，就是生肖属人他们不仅能够凭借着自己的聪明才智发现赚钱的机会，而且还能够通过稳定的事业发展，将这些机会转化为实实在在的财富。再结合紫微斗数，生肖属人的命宫在这段时间被吉星照亮，迁移宫也异常的活跃，这预示着说属人出门与贵人，远行有财机，哪怕是日常通勤的路上你们都有可能遇到改变财运的关键的人物。事业上来说，生肖属人简直就是机会的收割机。对于上班的生肖属的朋友们来说，这10天是你们展现自己能力的绝佳的时机。你们敏锐的洞察力和快速学习能力会被领导看在眼里，原本竞争激烈的晋升机会很可能因为你们在某一个项目当中提出的创新性解决方案而稳稳的落入你的口袋。给大家举一个真实的例子曾经有一位生肖属的新媒体运营，在类似的吉星高照期灵光乍现，策划了一个爆款活动，不仅为公司带来了百万级的流量，他自己呢也因此连升2级，薪资直接就翻倍。如果说生肖属人你是创业者，那么这段时间呢，你一定要多多的参加行业展会、商务交流活动。凭借着你出色的社交能力和灵活的商业头脑，是很容易结识到行业当中的大佬，或者说潜在的合作伙伴。说不定在一场饭局的闲聊当中，你就能够达成一项重要的合作意向，为事业的发展打下全新的一个局面。而且生肖属人在这段时间的决策力也会大幅度的提升。
无论说是拓展新业务还是调整经营策略，都能够精准的踩中市场的节奏，实现盈利增长。偏财方面来说，生肖属鼠人就更是如鱼得水了。由于生肖属鼠人他们五行是属水的，最适合投资金融、互联网、水产品等水属性的行业。在股票市场当中，名字带海、洋、水的公司，或者说与科技、数字科技、网络服务这些相关的企业，都值得重点关注，很有可能从中挖掘出潜力巨大的黑马股。有一位生肖属鼠的股民就分享过自己的经历，在类似的运势高峰期他全仓买入了一只互联网金融股，短短几天时间呢，股票涨幅就超过了30%，收益那是相当的可观。除了股票投资之外呢，生肖属鼠的朋友们呢，还可以去尝试参与一些新兴的网络赚钱项目，就比如说可以利用自己的兴趣和特长，在短视频平台开设账号，分享理财知识、生活技巧等等这些内容，通过广告合作、带货分成等方式来实现变现。或者说可以抓住当下热门的电商机遇，开一家线上小店，主打水产品、数码产品等等。凭借着生肖属鼠人你们对市场趋势的敏锐嗅觉，店铺很容易在短时间内吸引大量的顾客，生意火爆起来。另外生肖属鼠人天生对数字就比较敏感，那么在这10天呢，买彩票中奖的概率呢也会大大的提高。选号的时候可以重点关注1、6这些数字它就是水的吉祥数字同时也可以结合自己的生日数字或者说平常经常有缘遇到的数字中奖的可能性会更高，说不定随手买的一张彩票它就能够让你收获一笔意外之财。在日常的生活当中，生肖属鼠的朋友们也可以通过一些风水小妙招来增强财运。建议在家中的北方，也就是水的这个方位来摆放一个鱼缸，鱼缸里面呢可以养上几条黑色或者是白色的鱼，鱼在水中游动，象征着财气的流动。或者说可以放置一个水晶球，水晶的能量能够进一步的提升磁场，吸引财富汇聚。出门的时候可以佩戴黑曜石、黑发晶等水属性的饰品。这些饰品呢不仅能够提升个人的气场，而且还能够在无形当中为生肖属鼠人你们带来好运。不过呢，需要提醒生肖属鼠的朋友们的是，虽然说这10天财运是比较旺盛的，但是呢，也要保持理性和谨慎。在投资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风险评估，避免盲目跟风，或者说投入过多的资金。面对突如其来的财富，更是要合理规划，避免过度消费。可以将一部分资金用于稳健性的投资，确保财富的稳定增长。另外一部分呢，用于自我提升，学习新的技能或者说知识，为未来的发展打下更加坚实的基础。亲爱的生肖属鼠的朋友们，6月7号到6月16号的这10天呢，是专属于你们的财富狂欢期。只要你们能够把握好机会，主动出击，无论说是事业还是财运都能够实现巨大的突破。相信凭借着你们的智慧和努力，你们一定能够在这段时间里收获满满，迎来人生的高光时刻。那最后我们这5大生肖也就是生肖羊、
生肖龙、生肖马、生肖牛、生肖鼠。从现在开始啊，就要做好准备了。可以在今晚睡觉之前呢，在枕头底下放一张钞票，寓意着枕着钱睡，财气缠身。家中对应方位摆放招财摆件，属羊、属龙、属牛的放中宫黄水晶，属马的放南边红色装饰，属鼠的放北边鱼缸。穿衣呢也是有讲究的，每天出门穿和自己生肖五行对应的颜色的衣服，增强财运磁场。生肖属羊的、生肖属龙的、生肖属牛的可以穿黄色系的，生肖属马的穿红色系的，生肖属鼠的穿黑色系的。那遇到赚钱的机会呀，不要犹豫，一定要大胆的尝试，主动的去争取。好运呢，它都是留给行动派的。还有就是要保持好的心情，财运再旺啊，也要平常心对待，理性投资，合理规划，让财富啊能够持续增长。好了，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加订阅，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再见。